第二轮比试，大一京城。小叶啊，为师已经知道你的真实身份了。虽然师姐说你在江湖上的名声很差，人人喊打，但是为师相信你，你的内心还是善良的。只要你愿意改邪归正，善良安心跟随我，师父保证。 等咱们比赛完拿到赏钱后，有师傅的香酥鸡，就有你的鸡腿，怎么样？我很大度吧？好。师姐，你看，我就说小叶他会浪子回头吧。江山易改，本性难移啊。虽然是同门姐弟，但男呢可比你这个师姐通情达理多了。那是。你俩有这闲情，还不如想想如何治好香菱姑娘的病。 对对对对对，话说香菱姐姐，她到底是什么病啊？她呀，瞳孔异常，昼伏夜出，如野兽一般觅食，应该是夜游失心症，而且这种病症极为罕见，多发于体弱的女子身上。如此说来，男子患此症的概率极低。反正我未见过古籍上有记载。你到底为何如此关心香菱？ 我若说是单纯好奇，只怕你又要叫我是淫贼了。不说算了呗，反正我也不关心。医者仁心，香菱姑娘的病我定会全力医治。你呀，就准备好地契和三万两黄金吧。好，我求之不得。还真是看不透他。言归正传，你可否想到医治之法了？那就要看咱们的运气了。 看看能不能找到云山雪莲。哼，有我玉琴男在，找到云山雪莲花还不是分分钟的事吗？那我们该去哪里找呢？靠毒火峰来引路。 毒火峰飞到谷底去了，我们不会也要下去吧？是谁说有玉琴男在，找到云山雪莲是分分钟的事儿啊？这青云顶果然雄伟啊！徒儿，为师尚且年幼，你历练的机会可到了。我师姐说了，这云山雪莲应该就藏在谷底，你可要把机会牢牢抓住啊！嗯。 去吧。嗯，叶公子，你既然这么好奇，就猜一猜我们为何要来找这云山雪莲呢？嗯，是否与雪莲的花蜜有关？算你不笨。昨晚香菱姑娘闻到了狐疑三身上的味道，便恢复了神智。而这毒火峰最喜云山雪莲的花蜜，所以多半是狐疑三身上沾到的。如此说来。 只要找到云山雪莲，你便可用它做药引，配制救治香菱的解药了。没错，我已经把大部分工作都干了，剩下交给你吧。可我从未见过这雪莲长什么样子，不如你陪我一起下去。不不不不，我就不用了吧。我看你武功高强，就不要妄自菲薄了。我相信你。哦，现在倒是对我如此信任了。咱们队友嘛，互相信任是应该的呀。
这样，我给你画一幅云山雪莲图。好了。哎，云山雪莲不会就长这样吧？要不然你跟他一块下去，看他是不是长这样啊？哦，不不不，我只是看此画甚好。小叶啊，你按照这幅画找，定能找到云山雪莲。为师相信你啊。这悬崖确实雄伟。青洛姑娘选择在崖顶观景，还真是明智之举啊。我们还没找到云山雪莲呢，你怎么那么高兴呢？你干嘛？干嘛呀？这个，我先替你保管。不是吧？他怎么知道我在想什么？你的眼神暴露了你的想法，而我习惯防患于未然。你个骗子。查的怎么样了？副门主猜的没错，这个叶扁舟很可能是叶修都假扮的。我的九节鞭早已饥渴难耐，等着痛饮叶修都的鲜血。虽然叶修独是于将军点名要杀的首要对象，但是你别忘了，此次行动的首要任务是杀光所有参赛的医者，让叶浩然没有任何起死回生的机会。叶修独不也是参赛医者之一吗？那你二人便分头行事，炼魂专心对付叶修毒。是。你将其他医者统统杀光。属下遵命。难不成这家伙真的摔死了？这么久了，小叶怎么还没有动静啊？这悬崖还有人迹，野生的花草应该也不少，说不定还有毒蛇野兽。这姓叶的别是没找到雪莲，就死在谷底了吧？娘亲，小叶可是我唯一的徒弟，他回不来可怎么办呀？最重要的是还有患病的香菱姐姐呢。哎呀，娘亲，我求求你了，我不想抛下小叶，更不想抛下香菱姐姐。哎呀，我知道了，真拿你没办法。苍天哪，我竟然要下悬崖，还是为了那个淫贼。娘亲，楠楠突然改变主意了，你还是先别下去了吧，我怕你有危险。算你臭小子还有点良心。那是，毕竟是亲娘嘛。放心，你徒弟那么厉害，娘亲只要跟他在谷底会合就行。如果一个时辰没回来，你就去山庄找人救我们，听见没有？好的好的好的。放心吧，娘亲一定会带着你徒弟和云山雪莲回来的。注意安全啊。好好好，娘亲。
这个，我先替你保管。星夜的真是狡诈啊！玉清呢？楠楠，楠楠，别白费力气了，楠楠听不见的。星夜的你，看什么看啊？你是不是故意拿走我的匕首，又拖延时间让我下来啊？哎，你真是信口雌黄，说变就变呀！刚才是谁说很信任我来着？我那是被你那伪君子的嘴脸所迷惑，好吧？快放下，赶紧的！啊！怎么，想用苦肉计来博取同情？本姑娘可不吃这一套。我方才下崖时遇上了。右手应该是脱臼了。这淫贼虽恶名昭著，办事倒是快。不行不行，玉清洛，你可千万不能忘了替天行道的誓言。想想数不尽的无辜少女，这一切都是他迷惑姑娘的手段。叶公子，刚刚多有得罪。这样吧，我把你骨头接上，算是赔罪了。嗯，放心，我玉清洛手法快准稳，绝对不会疼的。嗯，不要啊，哎。我跟你说，我特别擅长接骨，特别是你这种贱骨。你不是说不疼吗？不疼，没事儿，你忍一下就好。来，一二三。